曾经的我坐着观光巴士在市中心一圈一圈的游荡，看着再熟悉不过的城市，觉得自己身在其中，又好像不在其中。原来从多年前的观光巴士上开始，我就一直在等一个人，等待他一点点帮我卸下从未脱过的铠甲，挖掘我处于习惯藏起的事物。